寻常借问，磨练出一当家的，这个客栈是平城最大的客栈呐。我怎么知道？你问我，我问谁去？我跟你说啊，这城里的客栈呢，哎，我是新媳妇坐轿的，也是头一遭。哎呀，当家的，那说正格的，你怎么像无头的苍蝇似的？你带着我到处乱撞。哎，当家的，你在乡下可跟我说过呀，咱们30多年了，这还是头一遭进城。你答应过我，叫我住最大的客栈，还叫我们吃最好的咸菜，还有那最大的窝窝头，还要叫他们每一顿呢都给我们准备的油煎豆腐，哎，那要多放点油哦，对，我们可以油油嘴呀。笑什么？有什么好笑的？哼，有事吗？有什么好笑的？笑什么？嗯，我们这一趟进城啊，我们把我们的棺材本都带来了。就是，你别看我们，你看我们老杆子。我告诉你，这包子有肉不在纸上，看这包袱没有，银子多得很呢。哎，两位客官，哎，真对不起。哎，今儿个小店生意特别好，刚巧两个伙计病了，就剩我一个人忙不过来，对不起啊，让两位久等。哎，小二，哎。你们这是不是平阳城最大的客栈呐？嘿啊，我们兴隆客栈呐，哎呀，远近有名啊，这个房间又大又多又干净又漂亮，20年老字号啊。嚯啊，20年了！哎呦，这20年前呢，咱们那凤丫头啊，才6岁，那个时候你我还挺年轻的呢。家人，这是城里呀，说话要小心呐，不让人家笑话。哎，小二，哎，客官，我们是进城啊，看我们女婿女儿的，想在这儿住个3-5天，有没有上房啊？哦，这上房啊，哎呀，对不起，这上房住了人呐。哎呀，不行不行，没上房那怎么行呢？对，这样好吧，两位客官，我给你们找一间又干净又舒适的客房，保证两位满意。来，不不行不行，除了上房，我哪也不住。我们到城里来啊。是开眼的，钱是没有关系，没有上房啊。走，哎，对，哎，客官，这就是说嘛，哎，这平阳城又不是只有你们这家客栈。哎，客官，哎。徐堡主跟徐大奶奶为什么要改装到平阳来呢？对了，我出卖了徐家宝，他们一定知道了。看样子，他们准是来抓我的。听说这徐家堡整个被毁了，真没想到。
那些刘匪会这么狠，我还以为他们大不了潜进了徐家堡去搅和一阵，吓唬吓唬他们。谁知道，这徐家堡的人一定恨死我了，来抓我，绝不会只有徐堡主跟徐大奶奶，说不定林公子、谢大哥、狄雪兄他们都来了，我怎么会是他们的对手呢？要是被他们抓了回去，他们一定不会饶过我的。你是谁啊？跑我房间来干什么？啊！呵呵，你真是个乳臭未干的小子啊！真会见风转舵呀！哼！啊！你说什么？告诉我，是谁派你来的？啊！哎呀，老实说啊，少时怪不得你啊，后悔莫及。你知道我老人家是谁吗？我就是泽州高大王驾前的师爷。阴泰，你惹得起吗？啊，你就是阴师爷啊？嗯，不错。老实告诉我，既然你知道了我的大名，你就乖乖的告诉我，你是受谁的指使，到这儿来干什么？否则的话，小心你的小命。哎，这阴师爷，我是花钱住客栈，我招谁惹谁了？你少跟我吹胡子瞪眼睛的，我东哥不吃你这一套。啊！好小子啊！嗯，你还真有点骨气呀！啊，我从泽州到平阳，就从来没有跟我说过像你这么样一句话，我还是头一次听到。嘿嘿，好说好说。我阴泰一向是善于察言观色啊，刚才你说的这些话嘛，好像是没有骗我。不过也许你呀是没脑筋的混小子。你说我是个混小子？嗯，混小子。哎，你再仔细的看一看，这到底是不是你的房间呢？啊！殷师爷，真对不起，我刚刚一害怕就冲到了房间来，我也没看清楚，我房间在隔壁，我走了。回来。我问你，你刚才说因为一害怕就闯进来了，那你怕什么？我。徐家堡的人到处抓我，我从大牢里逃了出来，贺荣芳也不会放过我。我要是能讨好讨好这个殷梅球，跟他到泽州去，这不但徐家堡的人不敢去找我，就是贺荣芳也得对我另眼相看。哎，这殷师爷。哎呀，好了好了好了啊，不要跟我耍心眼啊，老实的告诉我，不能够骗我，快说。我刚才不是说我害怕吗？我是怕死啊。哦。这徐家堡的人追杀我，这贺荣芳也不放过我，你晓得我心惊肉跳啊，我看个苍蝇我都害怕。哎呀，好了好了，不要给我兜圈子啊，把原因说给我听，长话短说，少啰嗦。这件事嘛，说来……哎，坐下讲，坐下讲。殷师爷，我叫东哥，我原来住在这个霍山下，那从小呢就没爹没娘的，那有一天我在霍山下游玩，结果就发现了一条秘密通道啊，直通这个徐家堡。哎，当时啊，我就想说能贪几两赏银啊，我就把这件事情告诉了贺将军。怪不得贺荣芳那个蠢材，竟然把徐家堡给毁了。哎，那这都是你的功劳了。哎呦，殷师爷啊，这别提功劳了。一提呀，我真是被害惨了。啊！贺荣芳啊，想独吞功劳，不但分文未赏我呀，还要把我打进大牢里啊！哎呀，这我一急呀，我就那时候就久仰您的大名了，我就高喊着说：“嗨，我是殷师爷的书
统，你还敢管我吗？那他怎么说？殷师爷，这不提您还好，这一提您啊，我命都没了。啊？哎，到底怎么回事？快告诉我。我就照实说了。这个贺家女就这么说的，殷太什么东西，没有立过寸土之功，就凭着他的花言巧语去哄骗大王，这人美人才是武没武才。东哥啊，我本来是不想杀你的，就冲着你是他的书童，我非杀你不可。来人呐，把他打进大牢，明天午后斩首。啊！哼，好，贺二娘，你们等着瞧。东师爷，你想想看，现在这个徐家宝人也追我，这贺荣芳也不放过我，你看我泄密的下场真是猪八戒照镜子，里外不是人呐。好了，你不要害怕啊，老人家我呢就收你作为我的书童，带你到泽州去，你愿不愿意？我当然愿意了。哎，谢谢殷师爷。哎，我这条命啊都是你捡回来的。好，到了泽州以后啊，你看我怎么样收拾那个姓贺的给你看啊。谢谢殷师爷。老爷子，你有没有打听点什么消息没有啊？没有啊。哎，可是在平阳城所有的客栈我们都进去搅和了一阵子，就是雪熊在的话他也会看到我们的。哎，欧阳二弟跟林公子都没有消息，他们会不会出事儿啊？哎呀，不会的，二弟他那个人又聪明又机警，我想不会吧。说起林公子，您可别小看他。哎，他是虽然是斯斯文文的，像书生似的。有一次，我看他的手掌，坚如江丘，皮似鱼鳞。哦，说不定啊，他练过伏虎拳吧？真的？老爷子，您可别忘了，我出身呢是武林望族，这点眼光我都没有啊。这林公子还真是真人不露相。对，老爷子，咱们从兴隆客栈出来的时候，迎面来了个人，直在跟你点头。那个人是谁呀？他叫曾祥，他是陕西义军李凡的手下。我也曾给李凡写过信。大概李凡呢，已经到泽州去了。真是太好了，真是太好了，咱们大家可以团结起来。有官兵在城外攻打，有咱们义军在城里头内应，哼，不怕灭不了高僧。对，时候也不早了，我们先找个地方歇息歇息，明天呢再进城去打听雪球。啊，我最担心的，哎，是雪琼没有到平阳城来，那可怎么办？哎，不会，这个西门票到这个平阳城来，雪琼复仇心切，他一定到平阳城来。记得我正要杀西门票的时候，高湘云出手打伤了我。这么说，我还在贼人的手中了。干嘛死盯着我看？不认识我了吗？
妹妹，你伤的可是不轻啊，为什么不去躺着呢？少在那儿猫哭耗子，假慈悲。我死了，不正合你的心愿吗？哟，这是怎么了？大姑娘家说话这么不庄重，这可不太好吧？我知道你恨我伤了你，可是你也得替我想想看。你跟西门飘有仇，所以你要杀他。可是我跟西门飘不但无冤无仇，而且他还是我心里的人。我怎么能眼看着你杀了他呢？有一件事情，我想跟你谈谈。我跟你没什么好谈，那你也该听听我要跟你谈的到底是什么事。哦，凡是伤在我花蕊掌下的人，只有两种药可以医好，一种是我独门的内伤药，另外一种就是大还丹。大还丹一共有三粒，有两粒在狄旭那儿，可惜他已经失踪了，另外一粒就在你身上。可是上一回你已经给西门飘服下，所以现在要医好你的内伤，就非要用我的独门内伤药不可。你想拿你的药跟我交换什么？离开西门飘，永远不再理他。即使相逢，也如同陌路。嗯，你能答应吗？我不能答应。我要亲手杀了他，为国除罪，为母报仇。可是你明知道，你的武功根本就不如他，你根本就无法杀了他。知道，即使我杀不了他，死在他的剑下，我也甘心。甘心死在他剑下，有什么特殊的意义吗？我想是没有。唯一能解释的，就是安慰你自己受伤的心。我知道你爱西门飘。偏偏他是你认为的罪魁祸首，你不能爱他，所以你恨他。你想杀他，你又杀不了他，所以只有甘心的死在他的剑下，这样你才可以不去忍受那无终无止的感情折磨。这个道理虽然是很简单，可是并不是人人都能够想得通的，包括你自己在内。你以为你恨透了西门飘，其实那并不是恨，那是爱。我之所以能够了解你的心情，那是因为我的遭遇跟你相似。我知道你也爱他，不只是爱。我记得他刚到泽州的时候，虽然我只比他大一岁，可是我总是像姐姐一样的照顾她，朝夕相处，嘘寒问暖。三年的岁月不算是个短的时间，这种情，这种爱，不是那么容易就摧毁的。要不是因为你，我相信他一定会。告诉过我，有个叫秋菊的姑娘，根本就没有这个人。秋菊只是我的化身。哦，当初你告诉我的目的，只是希望我不要爱上西门飘。是，可是我却疏忽了一件事，受到波折的爱。成长得更快，
更茁壮。我知道我是完全失败了。现在才明白你到底有多卑鄙。高湘云，是因为他曾捏造一个秋菊，企图破坏我对你的感情。他这样做，是因为他爱你，爱并没有错。你不能用这个理由伤他。狄姑娘，你不知道这个女人到底有多卑鄙。再容他活下去，不知道还有多少人要受害。西门飘，西门飘，你简直心如铁石，你怎么忍心对一个爱你的女人下手？你简直不是人！不像狄姑娘一样有一副那么慈悲的胸怀，为了怜悯对方的身体就答应定亲。你说谁？林飞鸿。清早就走，你为什么不留住他？你为什么要放他走？三公子，他是您的上宾，我怎么敢让他不走？啊，万一要是得罪了他，三公子把脸一翻下来，我贺荣芳可担待不起呀！啊。香姑娘，你怎么不说句话呢？没什么可说的，上路吧。上路？这上哪儿去啊？回泽州啊。这可是三公子他。哼，他找狄雪琼去了，让他去找。哦，这现在狄雪琼的内伤，除了我的独门内伤药之外，谁也治不好他，所以迟早西门飘总要到泽州去找我的。怪不得你不急了，原来这是猫不叫老虎上树，是留了那么一招啊。好好好好好，你别生气啊，我这就去打点打点，咱们准备上路啊。你打点你的，我走我的。哎，三姑娘，哎，香姑娘，可是刚才你……哼，我只说该上路了，我可没说跟你一块走啊。哎，这……没什么了不起，总有一天我要让你知道我贺荣芳的厉害。哎，等这么久了，这菜饭怎么到现在不来呢？是
是啊。林公子，咱们去把店小二叫来问问好不好？少惹事情了，稍微再等一会儿没关系。小二，我们是吃东西不给银子啊！哎，客官，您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我们都等了两个多时辰了，哎，怎么菜饭都不送来？怎么回事？啊，不光是您呐，全客栈的人叫了饭菜，我们都还没送呢。啊，这是为什么？哎呀，这贺大爷在上房里请了好些客呢，厨房正忙着办酒席呢，最多啊，再过一个时辰，你们的饭菜就好了。还要等一个时辰啊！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哎，快！还有什么事儿？这个那个上房的那个什么贺大爷是什么东西啊？干嘛大家那么怕他？小声一点，贺大爷是本城那个贺龙芳将军的亲戚呀，平阳城里谁不怕他？哦，原来是那刘匪啊！嘘，别说，我得走了。我还给贺大爷送菜的，要去晚了，待会我吃完兜了走。慢点，过来，干嘛？你给我到上房去跟那些客人给我传个话。哎，传话？传什么话？你去告诉那些客人，就说六爷我呢，晚上睡觉最怕听到人咳嗽，你去告诉他们，就说要他们今天晚上一个都别给我咳嗽。否则给我六爷听到了，我就上他房里去咳嗽一夜啊！对，哎呀，小二啊，我是最不能看到灯亮了，等到天黑以后啊，哪个房间的都不能够点灯。他要是点灯的话呀，我就到他房间里边点一夜的灯。啊，这话我不敢传了。哎，进去看。哎，是谁大声在那嚷嚷啊？大声嚷嚷什么啊？是你爸爸我，是你爷爷我。你们我也骂谁？哼，你们是存心来这找茬的啊？不错，我们听说你这个小子很难惹，是吧？今天我们就是存心来惹你，怎么样？好小子，你们是吃了雄心豹子胆呢，竟敢来惹我霍大川的啊！呸！啊，你一个人要请客吃饭，全客栈的人都得饿得肚子啊！你什么东西啊？像你们这种狗腿子，今天我六爷不教训教训你，你也不知道天有多高，地有多厚。住口！干什么？啊！算你的了啊！哎，放心啊！急着去赶路找狄姑娘，你们这么惹她的话，我们怎么能找狄姑娘呢？公子，那个什么贺大川太气人了啊！他只不过跟那个刘匪沾了点边儿啊，你没看他那个飞扬跋扈的样子，气不过吗？刘匪欺压百姓不是一天的事情了，我们为了这些大事，应该忍耐一下。我们还要去找狄姑娘，跟我进房去。师傅，徒儿拜见师傅。小六子见过李大爷。哥大见过李大爷。
快起来，快起来！多谢师傅。师傅，您今儿怎么会到这儿来呢？我是接到徐堡主的信，知道你二叔到泽州去了，我即刻吩咐我的手下义军们改装赶往泽州，协助徐堡主跟官兵们里应外合消灭贼匪。哦，哥大，小六子，你们刚才闯了大祸了。啊？想那贺大川一定是回去报信儿了，等一会儿啊，刘贼一定派很多人来抓你。我看你们还是赶快的离开此地。哦，我也要走了，咱们大家泽州见。是。哦，对了，齐儿呢？也在这儿啊。师傅，齐儿这一趟没跟来，前几天他突然不告而别，不知道到什么地方去了。齐儿这孩子也真是的，太任性了。这个阴煤球真讨人嫌，一路上只要看见卖酒的地方，就非得进去喝酒不可，一喝就是大半天。照他这个走法，一个月也到不了泽州。找不到你，而你却偏偏让我遇上了。你要做什么？你别害怕，不管怎么说，你也算是对我有恩，所以我想带你回泽州去。我不去。不去？你看你，为什么要那么傻呢？我带你回泽州，为的是要替你疗伤。这你去了，只有对你有好处，不会有坏处的。这为什么你不去呢？高湘云，你要是真的感激我，你不要管我。我宁愿死，我也不要去泽州。哎，这听你这么说，那我就更得逼你去了。你不到泽州去，你知道西门飘为了你，他也不会要去。所以不管怎么说，就算是拉，我也得把你拉走啊。糟了，狄雪琼跟西门飘要是去了泽州，他们一眼就会看穿我是公孙琦的，这可怎么办呢？哎，对了，既然高湘云说狄雪琼不去，那西门飘也就不会去了。我只要帮着狄雪琼逃走，不就行了吗？听你湘姐姐的话，跟我一块走吧。啊，去。
我在叫英梅求救我呀。他是你什么人呢？我叫东哥，我是他的书童。好啊，又是你。上回你瞒过了贺荣芳，这次你又想来骗我。哎，姑娘，我真的是他的书童。哎，你要不相信的话，你看这个，你看嘛，这不是英泰的书香吗？说的就是啊，他到前面那个酒棚去喝酒了，叫我帮他看着这个家当。小伙子，你说的可是真话？当然是真话了。哎，这个殷师爷他一路走一路喝酒的，哎，我看也不晓什么时候才能到泽州呢。想不到他真会是英泰的书童。这么一来，贺荣芳跟英泰之间的过节岂不是越来越深了吗？哎，这姑娘啊，我还是第一次看这么漂亮的一位姑娘啊。你到底是谁啊？我现在懒得告诉你，等你到了泽州，你自然会知道我是谁。哼，神气什么？我老早就知道你是贼婆娘高香云了。这会儿狄雪琼应该走远了，我也该给她吃后悔药了。哎，姑娘，你刚刚追那位姑娘好像受伤了是不是？哎呀，人已经走了大半天了，你要能追得上才怪呢。